大家好，我是叶子，每天用简单的食材分享好吃的美食做法。咱们今天用1个橙子、4个土豆来做一道好吃的。首先把4个去皮洗净的土豆改刀切成薄片，切好的土豆片先装入一个盘中，然后把它放入蒸锅中蒸至软烂。蒸好的土豆我们用叉子把它擀成土豆泥，尽量把它捣制的细腻一些。接下来把捣制好的土豆泥擀入一个大盆中，然后在里面加入适量的糯米粉，糯米粉的用量不需要太多，然后把土豆泥和糯米粉充分的抓拌均匀，把它和成有一点粘稠状态的面团。接下来在手中抹上一点食用油，揪出一小块的土豆面团，在手中稍稍攥捏，再放入撒有面粉的盘中。这个时候土豆面团不是很光滑，我们只是需要把它分成大小均匀的分量，